恁个胖的狗哦！你快点拿下来我看看，好重哦，是不是抱不动？是啊，有好大的哦50多斤嘛，十几斤， 10几斤，胖得像猪一样，你把它抱起。我的天呐，他们是双胞胎哟，力气软乎乎的，骨架也大，吃的啥子哦？一天吃那些样子都吃。狼龟不得长那么胖，哦哟，那个也好看，几公几母啊？ 1公2母。那两只说实话长得确实好，你看嘛那个骨架，一个巴掌那儿大，而且那只也是一样的，真的肥肥的，像吃猪屎那样长大的。哦呀，人家那只是个妹妹，那只也乖，耳朵也小，好乖那只。能卖好钱？3个啊？3个以下好钱？800块钱嘛。你卖给日本人了，要都不得要，有谈的没得？有谈的。虽然说长得好看，我出好钱吗？哎，我出那3个给600块钱一个嘛。 600块钱那不得行，你都给我开玩笑，3个1万多块钱，你看那几个跑都跑不见了，哎，给我出来，那个躲到那个下头去了，真的是谈下价的嘛？这样是开烧肉去了，别个都要几百块钱搞个我也便宜卖，刺激都不够。我看点性格啷个样哈，哎，性格也好，你看没？随便 rap， 他也好也好，性格也还好哈，随便 rap 他，真的好贵哟，随便扯，装起嘛，装起嘛，装起我都走了。